我们今天要上的课非常重要。我个人的话呢，非常 personally emotional， 有三个原因。第一个政治社会哲学里头的，我们主要讲的就是资本主义怎么起来的，社会主义怎么起来的。如果没有这件事情，这个世界不会有我这条生命因为我爸爸妈妈他们都一起逃难过来，然后不甘心如此垮掉，再结婚再生了我还有弟弟这个在我们这个所谓的这个 mainlander 身上就留下了一个很深刻的烙迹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对于这个政治的意识形态一直不敢掉以轻心。一般人没有这种悲欢离合的痛苦，没有这种妻离子散的这种伤心感，不知道这个意识形态哲学在人的身上留下的痕迹之深我自己就这条命就这样来的。第二点的话呢，就是这种情绪，资本主义社会主义一直不断地推动着我们整个社会的进步我们在座有很多同学，绝大多数同学都是台大学生，你要永远记住，不要耻言社会责任，不要轻易地巧取豪夺。你要记住为什么？因为你在这个社会中不得不选，透过教育，第一个重点教育，选出有能力的人，然后你有能力的人以后，你在吃香喝辣的过程中，不要忘了，我翻译过卢梭，卢梭讲说，富贵的人你不怕你旁边的侍卫在你睡熟的时候抽出你腰间的匕首刺向你的心脏吗？永远不要忘了这一句话，永远不要忘了。所以说这个是活生生的，我们要活用，要了解这种情绪。一听我们现在年轻人完全不了解这种感觉你可以知道美国跟大陆今天的对阵就是资本主义跟社会主义的对阵第二讲。然后第三件事情，第一个是我个人，第二个是我们整个社会的推动，第三件事情是意想不到的。这种阴魂不散，大家去读一读马克思的共产党宣言，说欧洲地区来了一个阴魂到处飘离，在我们身上就留下这个烙迹我们的年轻人每次站出来，没有人支持右派，永远是左派的。年轻人要演讲，一定要穿军装或者穿拖鞋，或制造穷苦的样子，哪怕他爸爸就是郭台铭。像连胜文那种傻瓜，一边卖猪血糕，一边喝 Starbucks， 是不会选上任何东西的。为什么？像你们台大医学系的，你敢带着台大医学系的白袍子，是当学生领袖吗？也不敢。后来像赖清德这样就敢，完全转为政治资产。为什么政治资产一定要跟左派思想做一个结合？即使在我们这样的自由社会中，70年的资本主义没有办法抹掉大家对于左派的社会主义的认同，为什么？你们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你知道这个问题代表的含义多可怕吗？我跟大家讲个例子，我们有这个西安的同学在，你帮我验证一下。最近就这三天，我在大陆看到三条消息。第一个消息，海淀区的棚区发生大火然后大家了解等一下我们上课会提到，因为你们一般人没有遭遇到这么深刻的感觉我先举北京的几个例子。第一个例子，海淀区就是所有的大学区，也就是学区有非常非常多的大学在那边，然后这些学区当中的吃喝拉撒的这些社会主义的贵族们要的是一群，我每次在大陆吃饭的时候就看到那个长得其貌不扬的在旁边端盘子，稍微好一点的端不到三个月就走了，因为在一个这种假象社会里头，只要漂亮女生太容易不端盘子了，太容易唯物论再加上辩证法，太容易了。我现在讲的都是哲学上的暗示，因为我们有录影，而且现在事实上看我视频的人绝大多数是大陆人，他们一听就懂我在讲什么。
啊，然后这个容易的情绪呢，所以那个棚区当中，什么叫棚区？就是贫民户了，很烂的区域，而且大陆的这个在整个改革过程当中，它取得的地皮都是大片的，所以小片的地方它只好留着，留着的话自然穷人就住进去，不管多烂都住进去，啊，那发生火灾啊，我详细情况我并没有很清楚，但我知道死了9个人，引发了社会上很大的反省力，一片挞伐，因为政府在拆的时候用了一个名词叫下端人口，下端人口，然后大家不要忘了，整个中国人这个中国的内战就是世界大战，啊，中国的内战就是把400万人对350万人这样子干的，你看全世界动员也没有办法动员这么多人了，所以大家都有这个烙记，说有人被称为下端人口，然后就开始大家进行了。在大陆是很容易，在台湾其实没有人注意这个消息，啊，没人注意，就是说大家讲说你今天生活中的一切，我们今天在台大校园中难道不是学生一个钟头125块堆积起来的成果吗？难道不是吗？我为什么对于这种问题感觉上，其实我非常懂得这里面操作，我不想在这边兴风作浪而已，我没有必要，我愿意加入资本主义的行列，我不要搞这种社会主义的情怀，所以这是第一个消息，详细内容不要讲，就是大陆有很多人都觉得说我们的社会的都市化城镇化进步这么快，房价上升，那问题是谁扫厕所啊？谁帮你带那个菜来？谁帮你端盘子？你难道不知道那个酸辣汤一端在手上，他妈北大学生的手马上就烫10几个水泡吗？你难道不懂吗？所以说大家都会发觉说一个社会中都市越发达，连伦敦都有贫民区啊， EastEnders 这个电影就拍在这里啊，连纽约当然 Manhattan 当中就有很多黑人区你不敢去的，为什么？打工仔墨西哥人华人就敢去啊，为什么？大家要了解人的社会组织就是这个样子，所以讲起来是非常惨的，所以说你们今天有钱有闲坐在这边听课，像你们的退休人员后来这边做，但是因为台湾很莫名其妙一个资本主义社会采行了社会主义的退休制度啊，这是为什么改革年轻的时候没有人反对啊？你看看香港新加坡哪有这种退休制度，从摇篮到坟墓，摇篮我们不管了，只管坟墓，哪有这种制度？那是因为40年的经济奇迹自己不断加码的结果。有谁会想过这个问题？有谁会从哲学的角度来看？要活用哲学啊。第二个消息，好了，北京的有钱人，我到大陆去讲儿童教育，北京的有钱人有一个超屌的超牛逼的幼稚园，还英文名字 Yellow, Red and Blue， 在去年的9月在纽约 IPO 股票上市。你知道全世界只有中国最奇怪的企业，教英文的可以 IPO， 搞幼稚园的可以 IPO， 这他妈根本就是莫名其妙，有台湾大学也跑到纽约市 IPO， 这根本就是个莫名其妙的理念，教英文怎么会 IPO 呢？我英文这么好也没人理我，学英文有个屁用啊，我英文这么好有个屁用啊，你知道我在另外一堂课的学生发问都用英文的，我他妈就讲英文讲下来，你说全台大也找不到人像我这样讲英文的。好了，这个幼稚园突然传出来强迫学啊，喂幼儿吃药，乱打针，还性侵，哇，所有家长一下，那个是超哎，在纽约 IPO 的幼稚园，家长都是无知啊，家长以前都是吃屎的，你知道吗？祖父辈们都是什么种田的，根本无知，突然变富了以后，哇，只知道往送，认为说什么幼稚园叫哈佛，将来也读哈佛，最后变成哈佛教授，都这种逻辑啊，啊，其实都是佛光啊，都是佛光普照啊。好了，有钱的人也不安宁，有钱人也不安宁，啊，穷人火灾，有钱人什么心痛，完了，大家开始，我看到这里。两个消息以后，我就随便聊聊，就发生的事。你们不看，我跟你讲，
台湾因为原来国父说国民党就是我的三民主义就是共产主义，原来国民党一丢了跟大陆统一跟社会主义理念，那国民党剩下成了笑话了。本来还想进历史博物馆，现在历史博物馆也不要，这是笑话。没有政治理想，要搞什么政治？那指望民进党呢？这不用我多讲啊，你也知道，上梁不正下梁不会好的。他们年轻人他不了解，没兴趣。我们台湾年轻人对去美国都没兴趣啊，反而有人想去冰岛看极光，那神经病，我毫无意义的东西，眼前的问题一大堆，哎，是吧？我绝对不是无地放矢，在这边，因为我喉咙他妈这么难受，我跟大家讲的这么激动干嘛？我要告诉大家一个重要的观念，三件事情，对我来讲是 personal emotion。第二件事情的话呢，就是我们整个社会确实是出现了很多这种对立上所引发的问题。你今天年轻人当都一样啊，你看看那个在台大校园闹事那个中国好声音的，一定穿拖鞋啊，他不会穿着西装在那边拉口号啊，一定要摆出左派青年。那个林非凡讲话的一定要穿军装啊，学阿拉法特啊，没有人去搞社会运动说拜的是什么巴菲特跟索罗斯的，都一定要搞阿拉法特啊，一定要搞这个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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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奇瓦格切啊什么的，啊，一定要搞这些东西啊！他妈这些人干啥事？他搞懂个屁啊！他，啊，根本都不知道。这个情绪已经淹没了我们社会的组织，但是，哇，成本太大了，成本太大，人呐，啊，成本很大，没有人知道答案。我们有这个固定的模式在操作，没有人知道答案，啊，同学们就可以了解。为什么大学生一定要穿越来拖鞋取代了皮鞋 T 恤取代了 西装啊，对不对？然后这个刺青取代了领带啊，一定要造成这种啊没有未来的形象。不管你家都有钱，一定要制造没有未来的形象啊。不这个很重要啊。所以以前丘吉尔讲过，那你30岁以前呢，思想不清楚，你根本就没有这个人格。你30岁以后啊，你思想还酌情，你们根本就没大脑，就这个道理啊。对你们就是30岁以下的人啊，没有人会抗议啊，没有讲说老师你够傻小啊，我就是喜欢有钱人，没有啊，一个都没有啊。我天天在这边宣扬，妈我都在赚钱。学生都觉得，妈，老师，你到了这个年龄，当然该赚点钱，要不然怎么养孩子？同情式的了解叫 sympathetic understanding。那你们这些，我一讲，你们他妈一讲啊 ，I am determined， 这是羞辱，你知道吗？我说 ，You have a determined life， it's a humiliation， right？ 说你随便你是读管理的，工商的，随便，你就这条命，一听这侮辱啊！老师，你可以讲你的道理，但是你不能侮辱我。老子他妈就是跟别人不一样，你有卢梭那种气魄吗？没有。为什么？所以大家心里，这个是我觉得台湾现在年轻人，你们做台大人，你们羞于做台大人，你根本不配当最顶层的知识分子。为什么？因为他妈摆着一个100年来不能解决的问题。为什么大家喜欢看电影、吃吃喝喝，不爱结婚、不爱生小孩？不爱工作，为什么？眼前有这100年来没办法解决的问题，你要怎么样因应这个趋势跟发展？如何因应？所以说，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议题，非常精彩的议题，对不对？没有办法回应，没有办法回应这个议题啊！这是政治社会哲学当中最根本的问题。我把这个问题已经开展出来了啊，同学们就了解。首先，我在这堂课当中讲两件事情是别人比较少讲的，都是可以活用的。大家都会有个共同的疑惑：为什么所有的传统社会自然而然形成了资本主义社会？如果你读马克思的《资本论》，也是这样讲：所有的原始的 feudal society 当中，
只要一旦获得解放开始，它自然是变成一个资本主义社会，而且是放任的资本主义社会。我按照我个人的理解提出两点活用资本主义社会的观念。我是从1979年大陆进行改革开放开始以来在思考这个问题。我觉得全世界最惨的人，人种国家大概就是我们中国人，所以这也难怪台湾很多人不要当中国人，因为太惨了。读这个历史真的太惨，觉悟的慢，发展的慢，然后呢，经历的过程极长又痛苦。100年来，啊，从1915年所有的留学生回来办了新青年，胡适、陈独秀，到2015年。还在摸索当中啊，今天，但我觉得方向大致上出来了，啊，方向大致上出来了。资本主义它有一个好处，在同代之间，啊，像我们现在讲到，我们有哲学系的学生，我们有医学系的学生，我们有不同科系的学生。资本主义的社会透过教育以及启蒙的思维告诉你，人人在平等线上发展。这也是为什么大家想尽办法搞贵族教育，搞补习班。你要知道为什么补习教育这么流行，因为真的有用。就像为什么夜市这么热闹，因为真的好吃。啊，记住，啊，没有一个人敢否定补习教育。如果补习教育绝对是没用，如果补习教育搞得跟一贯道一样，道场大家一起祷告，最后考进台大医学系，只要一次就结束了。补习教育真的有用，为什么？因为所有的人都会要求你考试的制度的要公平。考试制度要公平，就一定要把所有的哲学内容全部删掉。为什么大家对于法国很看不起？只有一点，法国的高考制度里面很让人羡慕，就是他只考哲学跟数学，这两科展现人的文字跟推理能力最具体的，这就是本身就是一个哲学式的理解。如果台湾的大学能够考哲学，我负责规划过电子学院就要搞小论文啊，医学系。以前杨校长在的时候，我还帮他策划过要搞进医学系要考小论文呢。发觉那医生不会思考不行，但是没有办法推展。为什么？因为你写论文的时候，人家看不出来你的文字能力将来要干嘛，人家看不懂，没有办法一下子就像那种王勃那种啊，这个落霞与孤鹜齐飞，滕王阁序了，啊，秋水共海天一色。那么听完以后要干嘛？大家说好好是感觉很气派，但内容呢？内容不知道。所以教育跟启蒙是整个科学发展。我们讲这个哲学概论到现在，同学慢慢可以发觉说，我们在受哲学教育的过程中，有一种新的意识形态在 kicking in 啊，有新的意识形态在已经慢慢进来。这个意识形态告诉我们，我们要追求公平，一定要让有本领的人有发展的空间，让不能的人知道自己在这个发展的空间其实对他是最好的啊。但是你羡慕别人比你好，你要跟人家配合，而不是把别人打倒换成一群无用的人，让最有办法的人能够发展，带动大家一起发展。这是什么观念？这就是我们上礼拜讲的功利主义。要搞政治要有这个深入的理解，要有深入的理解啊。这个深入的理解就是说，所以我本来就发觉资本主义本来就是正确的嘛。同学们，我跟大家复习上两个礼拜的课。伦理学的理论有三种，对不对？第一种叫功利主义，第二种叫义务论，以康德的哲学为代表，第三种以亚里士多德的德性理论。德性理论缓不济急啊，是人一生的努力的方向。如果每一个人的理解是一样的，那倒是进入了尧舜时代。
康德的是只讲形式的理性，不讲实质的内容，没有用处。所以讲来讲去，大家心知肚明，就是功利主义。功利主义在我们的道德直觉里不道德，可是嘛，不为了功利，谁要做事？这就是资本主义的起源。所以我们一定要花功夫。如果你不想要社会主义，而且你也不愿意糊里糊涂的就接受了社会主义，我告诉各位，1915年的时候，所有的大学生、所有的留学生没有例外，思想全部酌情的这些人当中，有99.99%的人根本搞不清楚我刚刚讲的道理，造成了亿万百姓的痛苦。现在好了，我在台湾的60年历史、70年历史当中，起码有45年是在移民美国史。我那个年代读书人，所有厉害的人、有本领的人、这所学校的人，来这里，去那里，都没有例外的。学医的也一样啊。为什么会有这种现象？嘴巴里喊的社会主义，跑的地方是资本主义，为什么有这种现象？你知道吗？这些人回来了，我的亲戚都回来了。我唯一跟他们不同的是，我该留在那里，我没留在那里啊。我早就看明白了。我这么能干，我不读政治，也不读外交，我读的是哲学。为什么？我早看明白了。我这个是像终身保险，活得越久领得越多。他们那个的话，一下子在美国牛了几天不行了，回来以后非常羡慕。为什么羡慕我啦？对自己的人生很难过，矛盾，非常矛盾啊。知道这个矛盾在哪里吗？第一个是同时代人之间的差异，要靠资本主义起身。问题来了，财富在世代之间的累积。啊，很多人就讲，台北市怎么这么丑？至少汀州路很丑。啊，我说废话，他妈原始人盖的房子能好看吗？那是把最贫穷的岁月盖的房子啊。那汀州路当年就是穷人的啊，那边的房子就是为了住三军总医院的、啊。谁去三军总医院啊？除了我这种军人子弟以外，谁去三军总医院啊？形象上就这样子啊，穷人才去三军总医院啊，他都免费啊，想尽办法，宁可睡在台大医院的走廊上，也不能够进三军总医院的大门里啊。我就觉得很奇怪，我每次大小病都在三总啊，舒服的不得了啊，单人房随便挑啊，反正就有好几个保险，我就搞不懂，护士也很漂亮啊，就说这个没差啊。事实上的话呢，在台大医院的护士年纪稍微资深一点、啊。我就搞不懂，我真的搞不懂。所以在那边的话呢，整体形象来讲，那汀州路就为什么台北市容这么难看？这台大校园对面就烂成这个样子，像什么话、啊？好了，只有一个答案。什么答案？钉子户啊，家家户户钉子户。上个礼拜的今天的头条消息是赖清德拍板定案，都更4步骤。通过以后可以强制执行，已经烂成这个样子了。为什么？因为光台北市就有300万户需要读，300万户啊，每一户里面至少住5个人。但空屋很多了，全台湾人口65%可以住得下的地方都需要都更啊。这不是开玩笑吗？为什么？第二点，财富在世代之间的累积。我讲过很多遍，所以有一次我在当《意识报》指导老师的时候，他们讲啊拆大屋什么的，我说我都没兴趣。他说老师你对于什么有兴趣？我要让我感动的事情我有兴趣。他说什么事情？我说南部人要穿个 T 恤，那我们有一个数学先生想说什么哎杠狼啊什么加高加 K 什么的，那没用。南部人很生气，因为没房子。哎，南部人考到台大来以前，马上大安区就买个房子，很便宜啊。半年薪水就可以了，现在要3辈子的薪水，还得把南部祖坟都卖了，看能不能换到一个。赶快换，再不然的话，你连山里洞人的骨头都得卖了。你从台南跑到台北来，一看，哇，台南人到台北不能够张开眼睛看了、啊，看免得发生感情，那、啊、完蛋了，完蛋了。为什么？废物台北人都住得满满的。天才台南人一定要回台南去，采菊东篱下，悠然见南山。为什么？世代之间的财富累积，哇，问题太严重。我跟你讲，非常吊诡的事情是，
我以前搞高中哲学的时候，我到台南一中去，哇，他们考到台大医学院啊或什么的，比比皆是。那这种不满的情绪，就是今天要讲的问题。前者是创造财富的依据，大家记住，平辈人、能力人要；后者是招致资本主义的社会主义批判。啊，这个是我们有关于政治哲学中要讲的部分内容，分成政治哲学跟社会哲学。政治哲学讲的是体制，社会哲学讲的是人的自然权利，啊的改变，但是其实是影响。前者扮演了很多转变，甚至于革命的角色。啊，现在因为我刚刚前面讲了两点，所以所有的国家都是采取西欧的福利国家制度。我在台湾最有资格讲这个问题。我在比利时生活了十几年，我语言能力好，所有比利时人。在我的范围内，除了没要到房子以外，所有的福利我都要到了。我用尽方法排队申请，找议员，大大小小腐化，通通都做到了，通通都做到了。对，绝对没有一个人像我这么能干的，绝对没有人啊。我很多同学都不能够理解我为什么，因为社会福利制度啊，所以我们很多人很羡慕社会福利，学人家什么全民健保啦。什么这个出国以后保险有 cover 到海外啊，只看得其上没有看得其下，它的基础那个 infrastructure， 整个西欧地区是完全没有经济的。我要强调的这个重点就是告诉大家说，现在所有的国家它真正的问题是制度上的问题让大家吓到了，所以社会福利国家就是一个 combination， 但是它是有基础的，有理论基础的。啊 ，John Strawmeyer 是。这个，但是在社会组成上就不一样了，就是在多元主义跟少数精英之间的争执，啊，所以大家完全不了解。但是我问你一件事情，早先台湾也这样，现在外国一直这样，就是有关于社会争议出现的时候，包含同性恋啊，包含政治问题啦，包含要不要跟大陆服贸什么的，影剧界的明星突然站出来。挺一个大家认为不应该挺的东西，比如说啊，影剧界的人突然觉得哦，突然哦，影响很深远。周杰伦他妈到现在对任何事情都没表态啊，不可以，要抵制周杰伦。表态，你同性还异性？你赞成服贸就反对服贸，啊？你是不是中国人？你是不是台湾人？马上表态，他吓了吓死了。大家都要了解这种情绪。Come so naturally, and we cannot just release it. 啊，那种到了这种年龄，左派右派不改的，你知道？像我们西上同事啊，王小波先生，他们年轻的左派，到了妈的80岁还左派啊，不会改的，可怕！我跟你讲，人的意识形态力量真的跟宗教一样啊。我们会讲到，好，就 John Stormier, Karl Marx, 啊。要讲到资本主义，要讲 Adam Smith 跟 John Stormier、 Karl Marx、 还有卢梭、还有 John Locke，《国富论》这本书。这个 Adam Smith 是18世纪苏格兰啊，苏格兰的启蒙啊，我写错了，应该18世纪苏格兰启蒙当中非常重要。我觉得真正的启蒙运动啊，真正的启蒙运动有两种。你如果用打这个字 Enlightenment。你会讲到一个就是 French Enlightenment， 18世纪 Le Siècle de Lumière， 这是一个失败的启蒙运动，因为接下来的法国大革命让大家发觉奇怪，除了革命这两个字让人很兴奋以外，没有什么实质效果。还有一种马上让野蛮人变成文明人，苏格兰的启蒙运动 Scottish Enlightenment， 大家可以注意一下。我们上课知识论中我们聊过 Hume， David Hume， 他们同时期的人。国富论这本书其中最重要的，它被称之为放任的经济是最有效的方法，有个法文字叫 laissez faire， 啊，放任原则，啊，国富论18世纪最重要的两样成果，一个是亚当·斯密在经济上的《国富论》，另外一个是卢梭在政治上的《社会契约论》。
刚好被美国人吸收了，所以美国人是一个一群人坐下来签一个建立国家的约，然后按照资本主义的规则来鼓励大家尽量发挥自己的能力。在美国会出现人最在意的财产，你有没有看过 Tom Cruise 跟 Nicole Kidman 拍的那个《Far and Away》？有没有看过的电影《Far and Away》？远离家园，跑到那个不是远离非洲啊 ，Nicole Kidman 跑到美国去，所有的人，你马能跑多远？勒一个路标，那块地就给你，在奥拉巴马州。哎，你要知道，拥有财产，像你们现在，如果人无立锥之地，我到现在有一个习惯，你知道，我现在有一个心理上的习惯，我先跟你透露一下，跟你们告诫一下，以表示老师今天要你们往前做的信心。我现在只要听到下雨声，然后我家没漏雨，我家现在妈住二楼，上面还有十几户人，妈什么时候才漏到我？我睡得特别香甜。你们有没有在漏雨的房子中被雨水打醒过？就像犯人泼一盆冷水醒过来了，再继续打。你们有没有这种经验？我有哎。我觉得特别香甜呢，在座没有一个人有啊，哎，就睡在漏雨房子，脸被雨水滴到脸上醒过来了。我小的时候连地址我都记得，哎，我家环境就算好的，我外公是将军，我爸爸是教授，我家就不差。你有没有？你这个年龄没有？你爸有没有？家里漏雨啊，你知道家里什么叫漏雨啊？啊，这么上年纪人每个人都知道什么叫漏雨啊。啊，每个人都知道啊，就不忍心讲而已啊。啊，我就算好的，我漏的比较少，是点到了他妈脸上，很多人他妈根本头就在水里的。我，我不跟你讲，人无立锥者，是财产很重要，啊，所以大家很难想象，啊，很多人都骂鬼扯啊什么的。台湾的经济发展，如果有人可以预测到40年的奇迹，谁会出国？疯了！你以为当年来台大那些人当中，他们都不走，现在哪里轮得到人大家换房子？根本不可能。什么乡下人跑到台北来住，怎么可能？台北城以前沈富雄讲得很好啊，台湾如果独立了，台北就是最大的强拉烫啊。我说在台北生活上根本就跟他们宁波差不多了，吃的用的生活习惯完全一样啊。我小的时候，我是标标准准的台北人，我在西门町长大的。我家里小时候原来住在哪里，你知道吗？啊，我家里最早先的时候，哇，住在成都路里面的城隍庙里头啊。就发现你们根本，你现在看到那个城隍庙，我每次看我哥哥讲说，我们小时候在这里怎么样，看电影的时候是从人大人腿底下挤过去的。我哥比我大8岁了，哎，这个真正的台北人嘛，哎，没有，哎，好，所以说《国富论》，另外江苏没有，它很重要。江苏没有的背景，投影片给大家，不要多说。为什么它很重要呢？因为它是一个思潮上的关键性的转折人物。啊，他是思潮上的关键性的转折人物，因为他爸爸叫 James Mill， 他们这个有来头的，他们有来头，他们是贵族啊。他爸爸 James Mill 就是有名的 utilitarian， 知不知道 utilitarian 什么？你是最好的学生，你都不知道，是老师发音有问题。你知不知道 utilitarian 什么？来，唯物主义的说。我天天讲功利主义，老师发音还可以吧 ？Utilitarianism is the overwhelming ideology which controls the humankind for at least several hundred years。他从小接受了功利主义的话呢，然后他突然发觉功利主义的问题。我们现在对所有功利主义批判都来自于他的解释。他后来转变成一个融合法国世界主义，就是法国的无政府主义了。啊，跟德国的浪漫主义，他晚年不认同可以量化的功利主义，啊，
跟你诸葛亮。John Stormier 的话呢，我这边补了一张投影片了，没别的意思，就是要说他呢是第一个支持妇女运动，他写了 Submission of Women 这个书，他写最早的，最早在英国的贵族社会中支持女性运动。你看到有有一个英国电影，这个小说的作者今年得到诺贝尔文学奖，是一个日裔美国人，叫 The Remain of Days， Emma Thompson 跟那个Anthony Hopkins 拍的。这里头就有讲那个英国大庄园的女人非常 complain 贵族妇女没有投票权的问题啊，就在这个背景下啊，所以大家要了解妇女的地位的解放是很晚的事情，非常非常晚。你能想象吗？我留学的国家比利时是1947年妇女才有投票权，那个运动叫 Universal Suffrage， 他们都自称自己为 Suffragist， 所以 The Remain of Days 你们都写这个故事。那法国够进步了吧，才1946年啊。中华民国，中华民国搞不好了吗？1949年1945年大概就有了吧。我们这个社会的儒家文化中女性的地位从来就没有被讨论过。事实上大家一想起慈禧太后还褒贬不一啊，但是看到孝庄皇后的时候都赞誉有加啊，讲到武则天皇帝的时候哦，认为皇帝中大多数是废物，只有武则天唯一的女皇帝倒是干得不错，至少大家觉得武则天会用狄仁杰也算是好本领啊。故事就这样演的，对吧？啊，所以这我特别加了一条，放任的资本主义就是功利主义的应用。功利主义原来是要改变旧有的社会啊，大家要知道如果我们这样子的财富的累积下去，到了第四代，你知道大安区会变成什么样子吗？就跟巴黎一样。我1983年到巴黎去找我一个同学的时候，在巴黎为了找一个住的地方，他当人家佣人，住在五楼格涅拉格涅。然后他说那个主人叫我小心一点，小心两件事情。第一件事情是，我说我们吃饭，他说好，我把蜡烛点起来啊。然后第二件事，他说你不要随便下楼。我说为什么？我主人养了一只豹啊！我操！猫一听，他妈差距太大了。这是法国大革命1789算得到1983。任何事情只要有财产权的地方，如果说四代以后，你知道大安区变成什么样子吗？所有的废物都早上起来健身、跳广场舞，剩下的话再想尽办法要挤入这个大安区的人，只好在街头上打工啊。一问学历，哎呦，都是台大的，就会出现这种现象，因为你不能动啊。所以说这个可以抢到革命是要发生的啊。或者说大家讲说那个什么雄安特区拍了一个照片，一个他妈70岁老头子旁边睡了一个18岁的女孩在哭，他写信跟爸爸讲说再忍耐个5年他大概就不行了，我多努力一点顶多把3年就把他搞死了。就是出现这种财产变成唯一的继承了，那么开玩笑，好，所以说，功利原则，公平啊。大家说你有本领替社会创造多少财富，你就好好发挥啊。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随着网络的时代，整个财富的悬殊比例，像这觉醒青年一听热血沸腾啊。网络时代并没有给我们带来真正的幸福啊。妈，全中国14亿人只有一个马云，还有一个马化腾啊，另外一个阿里巴巴，还有巴巴阿里啊，就没了，那还得了啊，那还得了啊，对不对？那还得了，你能够预期吗？我不是在无病呻吟危言耸听啊，我讲的是实话。好，功利主义，公平，人人义务的仲裁人，量化。但是社会的氛围，功利主义有两个障碍，第一个，社会中弥漫的宗教的氛围啊，所以说认为满足欲望是错误的。
我非常努力在做这件事情，我非常努力在做这件事情。我毫不会演讲，我是哲学系教授，我跑到财经台去做节目，对不对？啊，为什么？为什么我哲学教授跑到？我要告诉大家，满足欲望是对的，不要做伪善假道学的代表。才几岁啊，就伪善假道学？你这辈子有未来吗？你说看，满足欲望是对的还是错的？满足欲望是对的，然后你敢不敢满足欲望？讲真的，我讲几个欲望给你听，你敢不敢满足？你先讲，敢不敢？敢不敢？你看这种问题要 hesitate， 敢，什么欲望都敢满足，公开哦，你把名字报过来，我带你一起去满足欲望。问女同学好了，满足欲望是对的还是错的？公开满足欲望是对的，应该鼓励的。对的东西是不是就应该鼓励？是不是？我们的教育告诉我们满足欲望是错的，对不对？对不对？这他讲的，你啊，对不对？我告诉大家，满足欲望对于每个人来讲，如果不满足欲望，你知道会产生什么结果吗？你知道如果欲望永远不能够被满足产生的啊，你知道产生什么结果吗？这是所以有很多人要出家啊，我就没有这个问题啊，我们完全没有这个问题啊，因为这是个人的事情啊，个人的认知啊，但是很公平啊。我告诉大家，不要过，我想要前提是不要做一个伪善跟假道学的人，这样可以吧？说我明明喜欢这个，我不要这个，欲擒故纵啊，然后这个 yes 的 mean no， no means yes， 你吃过饭没有？吃过了，吃过了，其实很饿。这个没办法沟通。功利主义讲得很清楚啊，这种思想，对于科学与公共事务抱持着无知的态度，啊，缺乏教育所显现的无知。其实原来功利主义他们主要的两点，就是改变个人对于想要的东西的认知，就是功利嘛。就是说，小的时候做题目，教育来了，我举个题目。小时候问下面三种力量何者最伟大？一，物质的力量；二，精神的力量；三，金钱的力量。啊，这个问题的答案，小的时候都是二，长大以后才知道是三，是不是这个结果？是不是这个结果？物质主义者，是不是？对呀，那为什么出现全班有没有人反对？说老师不要再妖言惑众，通通都是精神的力量最伟大，幸运大师是我未来的理想。有没有这种人？有也完蛋了。有这种人就不能够在我们学校受教育，因为我们学校强调的教育是一种打破迷信认知。我们学校为什么没有神学系啊？我们学校可以用宗教来募款，我们学校靠搞。只要我们学校成立宗教系，一毛不给我，我自己一个人可以在纽约 IPO 啊，非常好搞啊，对不对？我们分那么佛教组、道教组，最后还新成立一个回教组，这个很好啊。所以说，教育是对抗迷信跟无知的方法，所以同学们就可以了解到，慢慢就可以了解到为什么教育重要。我问大家。我从这个活用哲学课开始的第一天就问大家，你为什么要受教育？教育有什么用？教育的价值在哪里？很多人都对啊，受教育这么辛苦干嘛呢？好，我现在告诉大家，请注意，当年要让大家受教育的时候，是一个全民启蒙运动的思维，本来没有人会觉得受不受教，除了中华文化以外，没有一个文化认为受教育是一个 indispensable part of your life， 没有，本来没有这件事情，只有中华文化认为，因为要考试嘛，所以我们现在一有受教育的机会就启蒙了。所以为什么大家对于
觉醒青年感觉到，只要他不毕业，他就可以有胡闹的权利，威力非常大。像这种从南部上来的话呢，可以把整个，我跟你讲，妈地保，妈可以变成300块一平啊，对不对？你只要把里面住人出来，枪毙两个，马上变成300块一平，对不对？所以很多人脑筋简单的人就会这样想，脑筋简单这样想，然后这件事情是不是乱扯？不，我家就发生过这个事情，啊，就这种情况。平常啊，我都很喜欢问大家为什么要受教育，答案就在这里了了。教育是一个启蒙运动中的重要的一部分，它的观念是基于功利主义的原则，啊，所以大家也都知道，这是 laissez-faire economy 的一个基本的定义，一个法文字了啊 ，laissez-faire， 意思就是让你去做了，放任去做啊 ，minimum state， 就是国家做最小政府的意思。大家知不知道？川普一上台，最近要落实减税。川普是第45届，知不知道美国第40届的总统是谁？啊，历史在重演。你知不知道美国第40任的总统是谁？第45任的是谁？哇！大声一点。我刚刚才讲过，现在就是第45任呢，啊，但是为什么提到40任呢？Ronald Reagan， 他的口号被川普山寨了，叫 "Let America be great"， 他加上 "again"， 啊，然后他减税，美国人为什么要减税呢？政府不收税，政府不做事，政府最小，老百姓自己去 run。啊，这个是资本主义的核心理念，所以，那政府只要做什么事呢？政府就像是一个保全公司 ，protective agency， 只发展军事力量，保护美国安全，其他不管了。啊，就同学们可以从这个角度来了解，美国是这样的概念啊，这个放任的资本主义，啊，放任的资本主义的话呢，啊。这个社会成员以最有效率的方式提升原来就想要提升的社会，啊，对不对？我每一次，我最喜欢看建设，啊，我最喜欢看建设。我因为我自己不懂工程嘛，你好像就学土木的嘛，对，像学土木的人，我特别喜欢看港口建设。啊，跟大家推荐呢，大陆有个洋山港，在上海外海30里，全部是无人的，无人的港口，无人的，所有的货柜集装箱一到，啪，那船掉出来丢在那去了。我每次在想，你知道那个港口的效率啊，因为我以前考完大学后，我就跑到我姐姐做进出口贸易的工厂去打过工。我打过工，我做过塑胶花的调料啊，哇，全身只穿一条很烂的内裤，就一直在这个搅拌那个塑胶粒啊，那个调料下去这样子，跟最原始的工人一样啊，我干过那个，啊，哇，后来哇一下子考上大学，我就不干了啊，是，因为我觉得说内心要洗涤一下，啊，就做这种很热，哇，就是。每天洗澡，全身都是啊，那种感觉真的是从花人突然间变得干净的，那感觉真的是非常特别。然后我就注意到说，整个社会中为了赚钱，每一个步骤，啊，每从报关的到海关出口的，到每个生产的每个工人，每个宿舍，每一件事情，全部都在为这个社会谋求最大的利益。为最多数人谋求最大利益，所以一个出口行业一兴盛，带动好多人，啊，老板啊，生意啊，外国客户啊，学英文的啊，酒吧女的啊，在酒间的啊，好的坏的通通都来，啊，所以说功利主义的落实就在这里啊。好，亚当·斯密的《国富论》提供了理论基础，资本家出租土地、雇佣劳工、购买原料。
然后按照市场供给需求的原则来贩售。这也是我刚刚跟大家讲的答案，为什么所有的传统社会都自然而然的是资本主义，因为这一套功利思想是根本你不用学，你是人就应该是功利的，就不用学嘛，啊，那像是人的话，就自然有唯心跟唯物啊。生活当然要靠唯物啊，生命那要指望唯心啊，这很自然的，人都这样。但是这个同学他说，我一生只有一种意识形态，就唯物主义，我生命也是唯物的，那一定成功啊，就是比较不道德而已啊，这一定成功啊，你要嫁赶快嫁他，这个意识形态占据优势啊，嗯，就人面兽心跟兽面人心的差别了，对不对？这唯物主义者嘛，功利主义讲的基本上就是唯物主义的思想。很多人讲说，哎，老师怎么样一定成功？我说你知道变成野兽你一定成功吗？他变成野兽怎么会成功？我说因为大家都装模作样，只有你一个人露出本然的面貌，那你当然成功了。你想想我讲的有没有道理？你想想我讲的有没有道理？就说有人讲说他妈道德算几文钱呢？啊，如果我从什么关田啊，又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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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关东桥什么乱七八糟的地方过来的，住在大安区买不起房子，我以在大安区买房子作为首要的目标。哎，你要知道，台大学生里头在大安区有家里有房子的少数了，非常少数了。非常，你们两个笑什么？有噻，啊，少数他长得就是大安区人样子啊，啊，少数，非常少数。我也有，我看起来不像吗？啊，我有，哎。真的有啊，为什么要怀疑啊？老师当然是，我要讲的意思是什么？我要讲的意思是，你本身来讲这个功利思想，这个唯物思想，你如果以在大安区买房子为目标，你知道在大安区买房子跟在天母买房子意义是不一样的，你知道差别在哪里？我们老台北人都懂啊，南部乡下人的话讲说，哎呦妈，喜欢共台一到台北去，到北区去就天母嘛，啊，那边都是台湾人呢、啊。不一样啊，知不知道差别在哪里？啊，知不知道差别在哪里？我告诉你，大安文山区就是三所大学。以前我们在台北的时候，就三所大学，哎，台大、政大、师大都在这里。整个北部嘛，天母的只有有钱人，没有一个读书人，都是移民美国再回来。所以你到天母就是美国人跟有钱人。我们大安区都是读书人，至少我算读书人了，家庭嘛。那你按照中华文化来讲，万般皆下品，唯有读书高。中国文化替穷人提供了内心很多的底气啊。说老子虽然穷，但是我们世代耕读啊。哎，世代耕读就是农民嘛。哎，书香传家就是家里有个空间可以摆得下书嘛。但是自己觉得这个底气很强，啊。所以我一直到了读大学才知道，真正的有钱人住在天母啊。我有一次我就发觉说，为什么我们周遭的邻居的女生没有天母女生漂亮？后来才知道，原来还有化妆这回事儿。他妈根本都不懂，我操！白当读书人了啊！这对于自己成长的怨诱、怨怼啊。好，市场中的人就是竞争的动物啊！哎，同学们，我今天是需要你们参与的。我讲了，你听了觉得不对，就表达意见呢。像个老师啊。化妆的人不会比不化妆的人好看，因为一个比较自然，啊，天生丽质难自弃，啊，犹抱琵琶半遮面，感觉上我爱犹怜，想要要不到那种感觉最香，你敢讲吗？啊，没有人敢讲，所以我讲的，就尽量挑战，尽量挑战，啊，啊，那功利主义捍卫的是自由市场，啊，放任式的经济，啊，就是说政府不管的。自己去自由议价，啊，这个是实际上发生的事情。我们现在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我们整天问进物抵斗，哎，政府在哪里？啊，穷人救救孩子，政府在哪里？你就是政府，你投票投出来的，啊，政府在哪里？人家大陆没有问人民，开口闭口人民的名义啊，啊，
人家爱干嘛就干嘛，不是哪一个人可以说了，这边问政府在哪里，问法都错误，没未来，怎么会有未来？年轻人对政治问题吗？不懂，也不敢想，也不懂，也无能，也没反应，搞那种乱七八糟的一人一票的政治，啊，没有用。好，我们先讲一下 John Stuart Mill 的批判，啊，然后讲一下马克思的批判，然后就算我们今天要强调的重点。John Stuart Mill 功利主义者，特别了解功利主义的问题。功利主义的问题是：第一，所有人的幸福，大家都知道，货币是重要的发明。货币，因为让我们非常方便呢、啊。比如说，你身上穿那一套，我看大概200块就解决了。拖鞋那个好像值一点钱，1000块吧，剩下那个上面两套嘛 T 恤可能是送的，大概就1000块，啊，我内裤没看到了啊，大概就买1500，货币厉害，那你自己编出这套东西来那可难了，所以货币很厉害。但是同学们，你们现在哈、啊，你们现在这个年龄啊，就我所知是钱永远不够用的，是不是？是不是这种感觉？你是不是那种钱永远不够用的感觉？你们俩没有，够了，没有消费对象了，都有了，就是有多少花多少，客家精神，节俭持家，他妈都不是啊！你呢？钱永远不够用，钱永远不够用，是不够。那想办法，还是就认命了？嗯，现在先认命啊，咱念大学干嘛？好，好，他说现在先认命，不然念大学干嘛？这个逻辑我解释一下。现在我赚不到钱，但我念大学的科目就是为了赚钱。等到我出来赚钱的时候，你们一个都不要跑，就这个意思，对不对？好，很厉害，很厉害。但是我问你，钱就是幸福吗？你要回答，唯物主义者，你要回答，钱就是幸福吗？钱不是幸福。钱不是幸福，那有钱就不是有幸福咯。那他妈的有钱就不是有幸福，你为什么追求痛苦呢？不是有钱就有幸福，可是不是有钱就是痛苦，逻辑没有违背。不是、啊、我再分析一下，对不对？钱是不是幸福？你说不是，那有钱就不是有幸福吗？有钱不是，你刚刚强调说要让大家好看，你一个人要赚钱让大家都没钱赚，那你一个人有幸福结果又不是幸福，那你不是矛盾了吗？没有，有钱可以这样说，有钱是，有钱可以说是幸福的一个必要条件。那幸福还包含了什么？就是没有钱是万万不能了，对不对？那有了钱以后还不一定有幸福，那幸福还包含了什么？还包含什么？你觉得还什么？以唯物主义的角度来讲，没有，这只差人而已。人，就是你爱的人一定要爱你。哎，对啊，但是两个女朋友，一个两个人比赛送礼，一个嘛3克拉，你一来30克拉。那不解决所有问题了？他说我喜欢3克拉的，剩下27克拉还给你，有这种人吗？啊，有这种人吗？啊，幸福跟钱之间要是维持个什么关系？对啊，你说人嘛，我也同意啊。但是问题是，有钱的人可以用钱来创造幸福啊，不是吗？不要难过啊，唯物主义者，对不对？你害怕什么？刚刚那样连满足欲望都害怕的要死，对不对？满足追求幸福的欲望吗？对不对？你看到人家环游世界，你只能够环岛旅游，那个差别很大、啊、对不对？
啊，差在哪里啊？高材生，你说差在哪里？人家环游世界，人家只差南极跟北极没去，喜马拉雅山没去，啊，那你只能环岛，环来环去就是宜兰民宿，那你感觉上是什么？啊，久而久之，你会跟民宿老板吵架，你知道吗？你就不能够开到冰岛去吗？对不对？钱呢？是吧？不要赚钱吗？对呀、啊。啊，你觉得呢？幸福，每个人幸福一不一样？也不一样。那你有什么钱没办法定义的幸福？啊？你能不能讲出一种幸福？老师，有一种幸福是有钱也没用的，甚至没钱搞不好更多的。你能不能讲出来？你能不能讲出来？我马上跟你讨论呢。你说。喝星巴克。什么？你讲什么啊？你喝一杯的时候，你只要花100块。嗯。那喝两杯，就算不用钱了，你也不会想喝，因为它超过你的负担。对啊。但是问题是，有人我们强调的幸福就是第一杯要100块啊，就是钱啊。你刚好验证我的理论呢、啊，我自己有钱，我妈每天一杯，另外一杯的话呢，穷人讲说是买一杯送一杯，旁边要饭的过来，第二杯给你，助人为快乐之本，老子他妈就爽，我再买一杯，三杯都给你们三个要饭的，做好事啊，陈光标高调行善呢、啊，我觉得很幸福，助人为快乐之本，讲不出来例子，全班讲不出来例子。全班讲不出来的，来。人与人的关系，跟钱无关。不是你给他钱，他就会跟你。废话，谁哪有用钱买友谊的？对啊。用钱来制造大家想跟你交朋友的感觉。但是那也不是真的，他真的想跟你交朋友，只是用钱制造出来的一种幻想。不用很多钱啊，你用钱可以了解啊，只是让你羡慕啊。我觉得有一种地方幸福哈、啊，不是人与人感觉讲得太充分了，所有人所在意的东西不是用钱可以换来的。四样东西你记住，所有有关道德的事物，所有有关教育的价值，所有有关于政治上的倾向，还有所有有关于宗教上的归属，政治、教育、道德、宗教，这四样东西跟钱无关。政治讲的是意识形态，教育讲的是一种求知欲的满足，这也是为什么大家始终有直觉上觉得教育不应该很贵啊，大家愿意读哈佛的原因，是因为希望自己的本国教育免费啊，这构成很大的差别啊。道德上来讲，我们有一种直觉认为，道德上的满足感不是透过外在的量化。宗教上更别讲，宗教刚好相反啊，很多人千金散尽，就为了取得内心的一个归属，这个屡见不鲜。最主要是因为满足欲望是一个质化的问题了，不是个量化的问题了，懂吗？以后你要记住这张投影片了，你要回答说我是唯物论者，唯物论本身是一个形上学了，就是说唯物论者的基本立场是它像个灯塔让我看到东西，至于这个东西我喜欢不喜欢，还是要你赋予的那个品质来决定的了，懂吧？这个才是真正的唯物论者，否则只知道计算钱，那个不叫唯物论，没有意义了，啊、哎！因为钱可以解决很多事实问题，但是钱没有办法保证你会得到幸福了，因为得到幸福是一个质化的问题，懂吧？第二个，反对资本主义的逻辑对人行为的预测，首先强调。人的行为如果被100%预测，人是不高兴的。请同学全部注意一下啊！首先第一个，我讲一点，我有9个逻辑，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有9个逻辑啊。然后问大家对不对？第一个，人不为己，天诛地灭，人都是自私自利的，对不对？
好，那么第二点，自私就是以趋利避害为主，对不对？好，第三点，人都是以趋利避害为主，对不对？一加二等于三嘛。第四点，趋利避害就是追求最大利润，对不对？你有一点层次感你就知道嘛，追求最大，就现在以退为进，就是为了追求下面更好的利润，对不对？第五，人都是追求最大利润的，对不对？一是对哦，没有人反对哦，啊，那社会是所有人构成的嘛，对不对？那社会是所有追求最大利润的人所构成的嘛，对不对？那社会是所有追求利润的总和嘛，对不对？那社会是最有利的总和，对不对？是不是？这就是资本主义的逻辑啊，对不对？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我告诉你，逻辑上没有问题。真正的问题在哪里？啊？真正的问题在哪里？真正的问题在哪？我告诉你哈，这个逻辑如果可以发展的完备的时候啊，可以用人工智慧来解决所有的社会问题哦，对不对？逻辑就是数学系的嘛，开始发挥功用了，对不对？你把它全部，这个你可以写出程式来嘛。任何人只要不追求利益，马上啪，机器手就一个巴掌，先警告啊，可不可以？可不可以？有没有可能做到这种程式？如果这个逻辑可不可以？很简单呢，我们哲学家都懂这个逻辑，你数学家会不懂吗？啊，没有啊，没有极限呢、啊，爱怎么爽就怎么爽啊，没有极限呢、啊，啊，完全没有问题啊。如果逻辑这么清楚，你现在还睡得着觉啊？你就进入那个机器人社会了。问题出在哪里？按照 John Stuart Mill 的讲法的话，就是幸福不能这样加总，不能什么？不能这样加总。幸福不能这样加总，这个逻辑对不对？是一个，因为这只是一个看法而已、啊。我告诉你，我没时间跟你们这个进一步解释，但你们仔细想想看，逻辑对，并不代表我一定要接受这个逻辑啊。我今天要最大利益，明天我要帮助别人了、啊，后天我要害人了、啊，我要自己有选择的自由了。人是很奇怪的，哎，卢梭说过 "L'homme est perverse"， 人就是变态的。不要以为每一个人的样子，不要以为老师永远这个样子。老师坏起来的时候是，我太太以前说过非常重要的注脚，说你这个人什么都好，就是不稳定。哇，我非常骄傲，做一个不稳定人本来就不稳定啊。人如果稳定，被人家 predictable personality， 那还叫人吗？对不对？好，所以没有反对资本主义的理性，资本主义的基础在竞争。国父说过嘛，人类以互助为原则，竞争破坏原有的传统习惯，传统习惯是真正能够让社会中产生实际结果的原因。仔细去读读米尔的 On Liberty， 读米尔的 On Liberty， 你就可以知道，人在自由的选择下如何维持自己有实际的效果。各位同学，你会发觉很奇怪，当美国鼓吹民主政治的时候，没有一个地方会有真正的西欧北美那种民主。答案很明显啊，没那个传统，你知道吗？我们搞了100年，啊。我去陈独秀的那个墓园看，哇，两块超大的石头，一个民主，一个科学，我他妈真想笑啊，真他妈想笑啊！民主这个东西不是说那么块石头你就有的，科学，我告诉你，哇塞，我前天从厦门到杭州坐了6.5个小时的高铁，时速300公里，哇！希望这个高铁，6.5小时的高铁，哇塞，我那个位置是可以
躺平的睡的，哇，起来三次，不敢相信，高速运行，我还做了实验，弄了一杯水在那边，这水也没洒到我身上，我也没跳到水上面，科学没问题，民主问题可大，为什么？让民主能够落地生根的是传统，你不要讲别的，妈俄罗斯人都搞不到，就不要说我们俄罗斯跟他们长得一样了，我们跟他长得完全不一样。高手第三点批判，政府应该对于个人的生活做最少的干预。好，这是我刚刚讲的功利主义的逻辑最大问题。人有逻辑并不代表你可以普遍化把它转换为政策运用在人的身上，就这么简单。这个是请大家注意啊，我们在讲到资本主义如何从米尔对于 liberty 的观念修正到达社会福利国家的概念，所以我们今天在台湾的社会啊，这个米尔把他这个有关于资本主义批判提供的答案很具体。第一，分了高层跟低层的快乐，快乐有高层的低层的，比如说你刚刚讲说谈恋爱就是送钻戒，以前呢，我因为我太太工作的关系，所以我认识很多这个 De Beers 卖钻石的人，他们有一个广告什么超棒超优美的，我念给你们听，L'amour c'est diamant qui brille。这个老师因为学了什么好久的法文都没机会讲。L'amour 就是爱了。C'est diamant qui brille。Diamant 就是 diamond。Qui brille, brille 就是发光。所以那个翻译中文就是爱是钻石在发光。当时我一听我就好喜欢这句话。后来我太太就跟我要钻石。我说他妈没能力，光喜欢唯物论不管用。所以这个是，我认得很多这个卖就干这一行的，我认得很多，有这个不好意思讲啊，现在我也不做这个了，这个东西没价格的，你知道吗？你们很难想象，因为结婚要这个你不会再戴的，算了，这不是聊钻石的时候，是要高层跟低层的快乐，有很多人讲说。贫贱夫妻百事恩 ，nonsense。但是穷的时候有它的甜美，比如我刚刚讲到漏雨的那个例子，我讲的重点不是漏雨，是一听到雨声我就睡得特别香甜，所有的记忆全部上来，所有记忆上来，我现在不漏雨了，那已经睡 minimum。发财了，得意了，不是说，讲错，表达上因为感冒乱七八糟，就是不再漏雨了，水不会打到我嘴巴里，有的时候那种甜美，我想到我小的时候，我非常甜美啊，我小时候社会是非常有秩序的，而且我是属于 privileged group， in a sense， 因为我爸妈会讲故事嘛，所以每一个人有那个高低幸福不一样。风俗习惯很重要，对于人民生活不能够干涉，所以说这是米尔的批判，请大家注意，对于米尔的批判你一定要认真以待。就台湾的社会，台湾的社会就是采行了这种社会福利国家，他们的哲学理念，就我们今天打开报纸几乎100%的讯息都跟我们讲到现在的政治哲学有关，我们是两个生活中的例子，发生在大陆，但是它凸显了没有人可以离开这个政治上的控制，这是两点。好，不过真正的批判是来自真正对于资本主义的批判是来自马克思的社会主义的。我上一次在上科学哲学的时候有问过同学说，有四种理论，哪一种理论是科学的不是科学的，那爱因斯坦没有问题，达尔文大家想一想也没有问题，弗洛伊德有一点鬼扯，我还列了马克思，
对不对？好，为什么会认为马克思说他自己的社会主义是科学的社会主义？我在大陆非常有趣，讲到马克思主义的时候，我们在大陆开哲学会喜欢听分中哲、西哲，还有一个叫马哲，啊，马哲。然后搞马哲的人居然不知道马克思是外国人，认为马哲是真正的中国哲学，还有这么一篇文章，啊，他都忘了。我说那马克思姓什么？他那当然姓马了。我说也可以，啊，他都忘了，啊，因为他整个现在全世界只有，大概只有在中国是非常认真的，你知道，就是说你把那种得诺贝尔奖的经历拿来翻译马克思主义的哲学书，哇，所以你要了解马克思在大陆真的是啊，这太棒了，太棒了。啊，那马克思的背景我不讲了，同学们也都知道，因为这个他名人嘛，他改变世界的人，那当然名人了，对不对？啊，跟恩格斯的关系啊什么的。马克思最有名的一本书啊，这《资本论》。在这个《资本论》当中啊，把我一开始跟大家提示的那个情绪，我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我一开始问了那些情绪：觉醒青年啊，民族主义啊，贫富差距啊，啊，全民教育啊，社会平等啊。年轻人都穿得像要饭的一样啊，没有哪一个年轻人上课会穿西装啊，啊，为什么要采取这种年轻就一定要请左倾呢？左倾一定是错误的，左倾一定是错误的，为什么？在台大校园内左倾是一定错误的，因为你本身就是教育选进来的共利主义者的代表，你搞什么左派啊？你先休学，对不对？你在台湾大学一搞学潮，你闹学潮一定要北大、清华、复旦才有人理啊！你到了什么什么什么浙江师范学院闹学潮，人家以为你神经病，叫你蒸便当去，是吧？饭都没得吃了，还闹什么学潮？啊，就这样，矛盾啊，这非常矛盾啊，对不对？很多人，但是很多人不问这个问题啊。好。为什么是科学的社会主义？请同学注意，这种经验跟科学是一样的。我看到阳光就觉得温暖，我看到穷人就觉得难受，这种经验是一样的。今天大陆还有个消息，我本来讲三个消息，一个最有钱的，一个最穷的，还有个消息，我真的妈讲了都鼻酸了，我告诉你。广西有一对兄弟跑了，坐在旅行车里面的行李箱80公里，80公里一出来，活着以后理由想见爹娘一面，到广东去，听了会不会鼻酸啊？哦，有没有买车票？有的话呢，那就脑子有洞啊，有位置不坐。说哦，买的是行李座，马司机有罪，啊，这个地方是畜生坐的，怎么人坐？这是唯物主义的答案。你要当唯物主义不容易，我告诉你。像我们有没有唯心论者的？班长有没有唯心论者？有没有去信佛教的？信基督教的？有没有初一十五家里有拜拜的？啊，我在用唯心论来感化大家，说：“哎呦，这个经验很具体，没有人有例外的，你知道吗？为什么？哎呦，不得了！大陆有100多个知识分子联名上书啊！要我都做不出来这种事情，太狡善，太伪情，太矫情，出这种事情来抗议有什么用？”它是整个结构中的一部分，啊，整个结构，哎，几乎有60-70%的人要妻离子散啊，你知道这个比例有多高吗？这个其实是中国成就下的最让人掩面痛哭的一页啊，
没有跟父母一起长大啊，所以很多人完全不了解。哎，我也跟父母，我也跟我妈分开四年，为什么天下倒霉的事都被我遇到了？啊，这四年我构成我内心中永远无法磨灭的记忆。我妈后来用后来的十年，不断的跟我说出一些神怪的故事，让我慢慢觉得我其实是与众不同的。我到高中的时候不知道我人从哪里生出来的，你看我妈都会讲故事。我妈说那个健康教育都假的，你别读那个。妈妈讲故事，你与众不同。我生你之前就梦到一个道士送了一个肉球给我，啊，拿了个拐杖一劈开就是你。我一听哇，温屈心下凡呐、啊！我到高中还相信这种故事，你看现在变成台大教授了，你说是不是转折非常大？啊，这种经验，啊，我跟大家讲。你们一定要学会哲学，要会讲故事。你给你的孩子的教育就是讲让他底气十足、充满信心的故事。其他教育都假的，啊，什么 Google、Wikipedia 那些东西都没用。让小孩相信我与众不同。啊，我常常啊，后来我妈妈因为太成了我们家巫医了，我们家一些小病都由她来治。哎，就到这种时候，我们有家庭专属鸡同，跟人家一般家庭不一样。人家一般家庭是出去骗外人的，我们那个家庭是妈妈用情感一下子一心，哇！啊，这个今天不讲这个了，因为当你知道我家里原来在大陆干什么，你就知道这一套他很厉害。嗯，好，我要强调的是，对不起，我差点忘掉，不过告诉大家，马克思主义是有科学的社会主义的理由，是因为我们的经验。很有感染力，啊，所以说，而且马克思不断在修正他的理论。请大家注意这句话，大陆本身来讲，并没有说他放弃马克思主义，他修正他的理论了。遇到情况，啊，那么年轻人认为只有激烈的革命，到老的时候就不一样了。他认为英美社会中的民主制度，所以很多人不了解马克思主义是与时俱进。是，我觉得毛泽东主席说了一句话是很容易点出这个重点。我上个月我到人民大学去实事求是啊，就这句啊，你们一般来讲都不下功夫的都不知道啊，活在宝藏里头却看不到宝。我倒是很稀松的啊，这马克思最伟大的照片啊，马克思的理论的话，这些部分大家都耳熟能详，主要的观点就是他认为资本主义不理性。资本主义什么地方不理性呢？我们现在啊，2017年的11月28号极有可能是一个资本主义不理性到了一个极致的阶段。三件例子，第一。你会发觉没有通货膨胀了，生产力之强啊，所有的东西只有越来越便宜，没有越来越贵，大家找不到贵的东西，不是你完全买不起，就是没了。这个是不理性的，本来你要的东西，你要的包包就是带个包包，像个同学，嘿，一定要搞嘛，2-3万、3-4万，越来越贵，名牌，不理性。第二个不理性是，大家整体发觉，富者亦富，贫者亦贫。原来是10%的人发财，90%的人要努力，现在是1%的发财，99%的人要努力，以后是0.1%的人发财，那99.9%的人啊不知道干嘛，大家对于这个前途感觉上这个创造的机会越来越少了。Internet 的成就把这个空间压缩越来越小。还有一个第三样不理性，纽约的这个道琼指数已经他妈连创3.5年新高了，不是3.5天啊，3.5年啊。我们那个主持人他妈唱美国股市空头，我看大概得空头得唱100年了。很多人讲说嘛，20000点算什么？20000点都不稀奇。
妈吓死人了，不理性。为什么资本市场这么大？各位同学，我跟你讲一件事啊。我虽然在台大哲学系教书啊，但是我认得的同学好像没有哪一个人不是干资本投资的，通通都干这一行了。为什么？哎，变成新的国民道德了。我上一次到我们在台湾有很多人医生不干跑去干投资的，你知道，我遇到非常多啊，非常多，不是开玩笑的。像哲学系的跟外文系的老早就开始了，所以说生产手段、生产力量、生产社会关系，我要跟大家介绍一个观念。大家都认为马克思主义讲的经济理论很合逻辑，就是剥削嘛，分工，分工就是剥削啊。比如说很自然的情感哦，很自然情感，你知不知道很多工科的人读毕业以后不当工程师的，跑来读哲学的很多，我们系上里他妈很多。我告诉大家，我觉得工学院的名称都取错了，因为讲工学院就出来工人的话呢，动手不动脑，哲学家多好听，哲学家最棒，只动脑不动手，对不对？啊，多好听！我平常跟人家讲，说只要这工程师的话呢，跟工人，但是我告诉大家一件事情，马克思最早看出这一点，他认为劳动致富，手 ，manual work。为什么学工程的人都喜欢读建筑？有艺术细胞的人，我们班有一学建筑的，我说什么人喜欢读建筑？就是不敢读哲学的工程师，就是建筑师。啊，他没反对过，到今天都没反对过，对不对？道理在哪里？高级嘛，做设计师，我操，多高级啊！一个理念一讲啊，设计师有三大优点。啊，第一优点说人家不行，哎呀，他妈开什么玩笑，讲得很绝对。再者，强调自己的时候，哦，我当时一下就画了一个立体的一种感觉，自我感觉良好。然后第三个，哎呦，收费非常高，不谈价钱以前都好谈，一谈价钱就吓死我告诉你，啊，都这一套，啊，都这一套。为什么会出现这种结果？马克思最早看出来，下层结构。是生产手段、生产力量都是用手啊，上面上层结构法律啊，法律系是第一志愿啊，政治系的话呢就是最容易搞钱的，艺术跟建筑啊设计，宗教最有钱，政治是搞钱，宗教是收钱，对不对？最有钱，对不对？还有哲学是马克思谴责的对象，宗教是人民的鸦片。为什么？这个是马克思讲的国家机制，是一个历史，封建啊什么啊，慢慢发展出来的历史。那马克思主义的对于资本，马克思对资本主义的批判啊，我现在跟大家强调，对我来讲，它非常重要，因为呢，马克思认为资本主义有两种不理性。一个是工具上的，工具上不理性，就是它为利益不为生产，啊，这个降低成本导致，所以大家都会知道，并购以后的第一件事就裁员，裁员就降低成本，啊，所以老人就是要加薪嘛，对不对？第二个实质上的不理性，是我今天整个课程中想要强调的一个重点，啊，这个是对于我认为。马克思主义里面的，因为它是一个科学的一个社会主义思想，所以它的哲学概念不是很多，但是 alienation 疏离这个概念是马克思主义从这个黑格尔那边得到的最重要的观念，黑格尔哲学，而且也是一个最让人
有深度讨教。我觉得你了解马克思的时候，你再问这个人知不知道什么叫 alienation， 好，我把它解释一下。在这个生产的过程中，我现在跟大家强调一件事情，你看得出来我上这个活用哲学有热情，你看不看得出来？你看得出来吧？有没有人拿奖说老师你是装的？有没有人拿奖这个话？你用最觉醒青年的态度来批判，你看不看得出来我上这个课有热情？你知不知道为什么有热情？你知道为什么有热情？因为我做这件事情是完全来自于我自己内心的情绪，然后外化出来让你们看。我上课从来没有像现在这么爽过，我把我心里想讲的东西配合我上课的教材，不管我多忙我一定准备。如果我是你爸爸，你一定要讲说爸爸你不要那么认真啦，你命要保着啦。我说不，我要死在课堂上，你知道吗？女儿就是爸爸前世的女友嘛，你不死她不会喜欢你，所以就动不动就跟她拼了。好，但是呢你可以发觉我每一次上完活用哲学，哇，都瘫了，全身虚脱，为什么？但是超爽，就像洗个三温暖一样。这是我自己要做我自己要做的事情。所以人应该从外化中获得快乐，不管你们喜不喜欢，我很高兴。所以我上课没有疏离的现象，哇，超爽的。不管你喜不喜欢，我自己很爽。但是如果外化一件作品，不是来自于欲望的满足，不是来自于自愿跟快乐，而是被压迫的结果。这个是资本主义中，比如说那个 chain producer， 啊，就是那种工生产线上，叉叉叉叉叉，每个人抓螺丝拉开了，搞久了，他完全不知道自己是人的价值在哪里了。所以我跟各位同学强调，你受教育的时候，你做任何事情，记住我刚刚讲的道德、教育、政治跟宗教，你都要很热情，发自自愿，不是自愿不要做，不要做，否则有产生疏离感。疏离是不理性的代名词，请大家记住啊，理性是没有办法被定义的。但是如果做这件事情没有你个人的同意，强迫你去做，那就是不理性的。比如说，我刚问同学，你是不是台独的？哎呀，开玩笑，我怎么会？你有没有共感反过台独？哎呀，老师，我哪敢啊？怎么这么凶？如果大家都因为预测到别人的行为，而做出自己要做的行为，而不是基于自己的理解，所以我每次我们同事里头大家无话不聊，但是我都要问你的理由是什么，那我也要解释我理由。啊，你能够解释理由，哇，我自己真心情愿、心甘情愿做这件事情。就没有疏离感，那就觉得很过瘾。那如果有疏离感，那就没有意义啊，我不存在啊，这就不理性。所以说马克思解决方法，社会革命，推翻生产工具的制度，满足劳动者欲望，达成理性的分配制度，集体拥有生产工具啊，一样一样，为使用不为利益而从事生产，为需求而不为消费力而分配。这个我第一次回家探亲是89年，我还看到这个集体生产，因为我家里亲人在徐州的一个砖厂啊，集体拥有不为利益，完全不为利益啊，详细我不讲，这个不为消费力而分配啊，大家还有这个分配食物啊，分配票啊，什么东西的啊，都是这个完全是以这个自给自足为主啊，没有竞争啊，没有竞争的社会，没有失业的问题，也没有就业的问题啊，要读书就要分配工作，工作是公家分配啊，那这个跟我们情况很不一样啊，我们非常不一样啊，所以这个差别很大。好，最后啊，因为今天时间的关系，我跟大家介绍几个很重要的名词啊，
什么叫资产阶级，什么叫做普罗大众，大家喜欢讲啊 ，le bourgeoisie， 啊 ，le proletariat， 啊，资产阶级所指的原来的意思，现在指的就是城市中的居民，相较于普罗大众而言，啊，你要知道为什么大陆会出现上山下乡的事情，所有人都要到乡下去历练，因为城市是会改变人的本性的。城市人是看不起乡下人的，在法文里头骂人啊，就叫拉雷杀了贝一种啊，就是肮脏的乡下人啊，因为在法文里头的城市，这都是法文啊 ，les bourgeoisie。哎，我面对这个镜头讲一下，做个结论。我努力一生，学会了很多洋玩意儿。哎，上11月20号，我参加一个外交场合。碰到很多法国人，其实我对法国人，我讲法文当然很流利了。法国人吓了一跳，说 Comment ça se fait？ 我谈了，我们讲的问题讲中国要不要民主，我解释不要民主，再解释，就是做哲学的 argument， 在聊。他们的这个女朋友太太都非常羡慕，看着我，我其实是为了他们讲的，这个对先生当然没兴趣，讲得很高兴，我太太认可。后来那个比利时驻台湾的大使的太太是个上海人，他说：“哇，你这么能干，我会穿衣服，你知道？因为我上财经节目，然后我会穿衣服，然后我平常又就是光鲜亮丽，那我又英文法文又都好。”他说：“你，他说，然后我说我家庭教育好，他说你哦，行话就出来了。他说你一定是浙江绍兴人。”哎呀，真光荣啊！我说我家里是，我差点讲不出口。后来说，哎，我说你讲对了一半。我说我家里是从大陆来的，但不是绍兴，但我很高兴，绍兴师爷嘛。我这个样子就穿了西装，再讲了法文，就很像师爷，现代师爷啊，就是不做文言文的，但是现代师爷。我说呢，我就是我爸爸妈妈山东的农民。他说啊。因为这个上海人的高层是浙江人，这浙江人一听到山东人就已经够窝囊了，还山东的农民，他就哎呀不可思议啊，快压不了，还讲了一句法文，我马上顶回去，我说我经过努力已经变成绍兴人了，他一听，他把真没人格，好，你要知道这什么呢？因为这就代表城市人口，因为你们不了解，上海人他有那种巴黎那种。城市人的味道，这就有这味道。然后，这个对于这个师爷的性格，他不是讲在绍兴那边，他是讲他的那个身份跟创造城市人口的那种剩余价值那种感觉，就所以我很得意我非常得意我讲得非常高兴，以后我会常常讲以后我主机都改了绍兴，改了无所谓所以我说这个让大家了解一下，就是说。马克思主义它里面找到了很多很细致的地方，我们因为一直误解它，不了解它为什么是有科学性，就是这个经验问题所以在这种情况，所以说马克思主义一种最初提出来的理解那么虽然马克思认为它的理论是科学，但是它的跟随者把它视作一种宗教为什么？因为它有经验上的验证经验上验证，所以请大家注意我们活在历史上的三个高峰第一个，经济上大陆的经济发展是人类历史上从来没有见过的。你在这个阶段没有多去看看，你他妈白活了，再也找不到第二次机会。在政治上来讲，我们从来不敢相信国家资本主义可以玩到这种地步我们认为国家就是代表没有效率，就是贪污刚好相反。第三个，在社会上从来没有一个社会经过马克思主义的改造落实这么深刻的，太恐怖了我家里原来我是山东曲阜人我才看不起绍兴人呢，我告诉你马上又变了，与时俱进实事求是，这个我的家乡对于祖宗的
敬爱敬重。我一回到我家里的大宅子，虽然换了人住，一看那个主客房拜祖先的贴的不是祖先啊，是马恩烈士啊，我真的吓了一跳。那多乡下的地方啊，那多乡下的地方你根本不能想象啊。我得了强忆症，我这过去的二三十年所有读过的书、看过的事情、分析过的事情都不会忘的。我学的语言不但不会忘，还会更好，自己一个人对自己讲还讲得吵来吵去的啊，都不会忘的啊。所以请大家注意我讲的最后一句话，为什么会把它当成一种宗教，因为有经验上的验证啊。所以马克思主义的内容就是资本主义内在的不稳定构成大家不满。第二个，工人的薪资低于他们对生产的付出，就你们今天的年轻人的感觉啊。第三个，工人逐渐意识到他们的地位，就是我们现在正在修一例一休嘛，这工人不正在闹吗？他一例一休就这个，这不就一例一休的来源吗？发生在眼前的事情啊。啊，最后一个，资本主义被摧毁的时候，社会将成为社会主义的与民主的经济政治组织。对岸就现在在搞这个。我们今天上课到此，休息了。